粉丝投稿称 ，TF 家族三代原定22号的节目《夏天的风》被时代风气恶意调到23号演出，原因说是超时，然后把22号粉丝的损失补偿给23号的粉丝，这是在补偿谁呀？同样的票价，不同档次的舞台，谁看了不说一句22号粉丝好惨？还有王法吗？